Hong Kong celebrities from the entertainment industry have said that Hong Kong's return to the motherland means a lot to them, expressing their hope that the connection between people from the Chinese mainland and Hong Kong will be even closer. 97年回归当天，因为电视台专为回归而做的一个节目，我也有份参与。我没有想过我可以参与那么大型回归的活动里面，成为一份子。97年我17岁，然后那年呢，我非常记得，我从来没有去过北京，17年来。然后我就学校报名参加了一个交流团，100多个香港学生，在97回归那年的11国庆节，就去到北京看升旗。我记得是天还没亮，就第一次在祖国的首都，在回归那年看的国庆当天看到升旗，是一个印象非常非常深刻的感受。当然，身为一个中国人是非常的，就是很骄傲，又有点感慨，就是看了那个国旗升起来的那种中国人的那个血液就在流那种感觉。回看过去的25年，我觉得香港是一直都在进步。这个不是我自己说出来的，这是大家都看得到的。我觉得在各方面，好像那个香港跟祖国的血脉更加相连的那种。比如说，我是一个体育迷，我很爱羽毛球，然后国家队去比赛的时候，有一些时候我也会跟着他们去看他们比赛，帮他们打气啊。你也会每一届你会看到那种血脉相连的那种感觉，就更加的出来的那种。其实我挺希望在内地一起工作，为香港拍一些节目，就是把我们从香港到内地工作见到的、遇到的美好的事情，就告诉年轻的一代，然后就希望他们多一点来内地去发展，都互相了解对方，那就血脉就连在一起。